他是会袭击船只的北海巨妖，是狠起来连同类都食的杀手之王。今天我们就来认识一下这个超级海怪大王乌贼。俗话说，深海猛兽哪家强，北海老妖赵大王身八米触手长，捕食起来无人挡。言归正传啊，虽然被冠以大王乌贼的名字，此兽却属于是枪形目，也就是通常说的鱿鱼，而不是乌贼。不过呢，它是你吃不起的铁板烧，毕竟14米的体长，连寻找都是问题，更何况是捕捞。唯一一次成功的仅捕捞一条长6米的触手。一般认为大王乌贼全长可达到13米到15米，雌性要比雄性更大，特征为八只触手，两条细长的胳膊，上面点缀的是5厘米的吸盘，隐藏的小刺可以用来保护自己。八厘米长的喙，眼睛占据了脑袋的一大部分，直径30厘米的眼睛堪称动物之首。成年大王乌贼甚至长到20米，体重可达到1吨。大王乌贼是无脊椎动物，它存在的化石痕迹很少，可以说是深海的终极隐居者了。因为在抹香鲸曾发现吸盘的痕迹，科学家推测成年的大王乌贼可以和抹香鲸五五分。1873年才终于获得首个完整的标本，遗憾的是大王乌贼的未知之谜啊，始终没有解开。当然科学家可不会坐以待毙，可如何接近隐藏在海底的大王乌贼呢？2013年日本的蛙四横脊集结了50位来自11个国家的研究者，组成了一支专业考察队，开始了历经千次出航的寻王之旅。其中啊，少不了潜水器的配合，随着潜艇下沉，又一次8小时潜水开始了，直到水深500米。在这片海域，你总能看稀奇古怪的发光体，比如智水母会利用光进行捕食，看到水母章鱼海中起舞，游圆变成花。当然还有2米长的鲨鱼让科研人员提心吊胆，主角却迟迟没有现身。一般认为大王乌贼生活的区域是600米到800米的弱光层，于是发明了一个捕食诱导器，利用乌贼喜欢的猎物发光体的特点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主角，剩下的就是等待了。随着一次惊呼，传说中的北海巨妖挥动着触手来了，金黄的身体在漆黑的海底耀眼地闪烁着，吸盘紧紧依附在右耳上。41年后首次会晤，王乌贼脑袋上的助推器在维持水中的平衡，眼睛还眨了下，似乎在打招呼。与此同时，潜水器被3米长的大王乌贼拖向800米的深海区，直到最后，这条大王乌贼吃饱喝足之后，优雅地甩着触手远离研究者而去。短短23分钟的相聚，用了长达一个多世纪的等待，可谓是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终于拍到史诗级的画面。虽然这只传说中的克拉肯是个未成年，但身长3米的身躯足以跌破科学家的认知。直到今天，长达150多年的搜寻里，大王乌贼属宗就已经升天了21位成员。然而因为尸体高度腐坏，研究者连这大王乌贼的性别都没有办法搞清楚，所以有超过20种大王鱿这一说法并没有得到生物界的认同。而更新研究表明，全球大王乌贼很可能是同一家。结果显示，在遗传物质上，这些来自世界各地的大王乌贼几乎没有差异。简单的说，全球只有一种大王乌贼，只是体型差异不同罢了。大魔王温馨提示啊，基于大王乌贼身子的人呢，可以死了这份心了。他不能吃，其组织还有大量的氨，所以其味道呢，可能和尿液差不多。问题来了，你知道鱿鱼和乌贼的区别吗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我是大魔王，一个带你阅遍远古洪荒，一览史前岁月的同行者。